声来欢迎我们的秘书长。各位同事，大家高早，大家好。也无精神呢。大家高早，大家好。咱吼，咱的课讲到第二次世界大战台湾战书，对不对？会记得嘛吼？咱在上课啊，今日袂记得，安尼足忝的呢。昨天从这里听，这里就过去，那是比赛。台湾战书，我问你，战书哪有讲复杂？剑术的人哪有讲好剑？你袂感觉想到真爱笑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啊剑术啊剑术哪有讲好剑？那是中国人在甲你骗的，骗你台湾人是安那？伊雄雄伊中国流亡来台湾，啊明明台湾的剑术啊，甲你要安那甲你骗？也制造假的历史。第一先甲你讲，台湾人是中国人。所以跟你讲，你的祖先拢为中国来，会敢有影？你卖讲，你即马讲无影，但是你的心内教育的观念，你讲有影？啥那无影？你要讲证明啊，证据啊，人生出来拢差不多啊，看起表面上敢中国人，其实中国人跟恁吼生了无啥共嘞。你袂感觉中国人吼，看起足帅，迄个面吼足帅，迄款嘢，你袂感觉吗？啊！你伫相处内底，中国人就所谓的外省人啦。外省人一般伫过去含咱伫往来的时阵吼，你袂感觉讲伊拢较阿爸，啊，咱台湾人拢较软正，啊，若较大声，你就好好好。台湾人搞到一个优点，肯做、硬做、死做、乌白做，干呐要趁钱尔，啊，趁钱要创啥？要缴税金。你有阵拢袂晓想讲，你缴税金在了缴了对，还是缴了唔对？台湾建书，今嘛这块土地要国防占领，和尚占领，和美国占领。旧金山和平条约23条，讲台湾是美国的军事政府的占领地，美国是台湾这块土地的主要占领全国，就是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。啊，但是中华民国是代替美国来占领台湾。啊，既然台湾是建书和占领。咱台湾人哪有在做兵？你有去做兵的举手？你拢跟我同款白讲啊！咱去用占领，咱是绝对唔免去做兵的，唔是干那免做兵尔，你嘛免买武器。啊，讲啊免买武器啊，是免啊保护自己。你安尼想对唔对？你有安尼想的举手？你拢足无老实的呢！你袂安尼想，你想台湾无买去武器，是要保护家己？其实你都错了。什么人爱保护台湾？美国啦！什么人甲你占领？什么人爱保护咱呐？这是伊责任啦。敢若袂输美国拍败日本，当然咱嘛是日本台湾啦。拍败以后，美国去占领琉球，无叫琉球人来做兵啊，伊的部队拢伫琉球咧保护啊，到即摆还阁有呢。所以台湾无讲学者，啊，咱吼这两年吼，伫只上课一直甲讲，报纸一直甲顶，顶啊！即卖中华民国的课本啊，然后三年的课本啊，迄、那个讲学者去三字甲提掉啊，没有光复节啦。光复节，咱伫读册时阵，伫国小三年有一张图吼，迄当初我袂晓看，我甲大汉以后我才会晓看。这张图呢，光复节那张图我给你看。先看那个内底，在那中山堂内底呀，日本安藤利吉，你向中华民国，不是向对，向民军投降那张图来，这张图。喂，中华民国的课本跟你写讲吼。日本向中华民国投降，还是看到鬼？投降的时阵啊，这个中山堂内底一图是鬼的图，你看麦？有英国、中华民国、美国甲苏联，
所以是日本向四个国家投降，同盟国投降，不是向中华民国投降啦。啊，你听有无？但是中华民国占领台湾，你教台湾人是讲我建你啊，我建将日本给打败，我中华民国占领台湾。No， 你没有那个权利来占领台湾，未当叫人去做兵啦。啊，来看看他多一张图。以前你读册的时候国小三年的课本，这个方面我不要看，啊，不是不要看啦，因为伊个咧用黑白啦。啊，你黑白你甲看卖啊吼，认真甲看吼，即有三支的美国国旗，你唔知看无？你有看无？上天外遐一支，遮一支，啊遮一支，你有看无？是安怎这个中山堂的外口爱挂美国国旗？那不爱挂英国，不爱挂苏联，不爱挂别个国家的国旗，因为美国是台湾这块土地真真正正的占领者，是真真正正的阵线国。啊，最要死的，伊甲你写一个台湾光复，台湾好光复，建树。那伊以中国人的立场，伊无定会使安尼讲，但是台湾不是中国的土地啊，伊哪能光复呢？但是讲吼，占领台湾也使写啦，未使写台湾光复啦。这张图吼，看了更加清楚。这张图读册时未晓看，即卖我再也要看。但你要看迄种彩色的，彩色的这俩做，迄个中山堂。OK， 好来，你看，啊，这足清楚呀。美国国旗伫头顶，你看，安尼看就看足清楚有无？想到美国国旗在哪里？很奇怪呢，哦，你要看哇？所以位置的所在，你就看得出来讲哦。中华民国这中国人在咱台湾哦，骗到底来，讲咱台湾人是中国人。伊刚才跟你证据是讲哦，过海台湾海峡来台湾呢，干嘛呢？其实台湾人95%以上拢是孤山族、平埔族。恁厝里捌有嫁娶无？捌嫁娶的举手。恁拢唔捌嫁娶，恁是安怎生出来啊？恁应该有嫁娶啦，对不对？哎，嫁娶的时阵无顾坐大位，有啊？有安尼无？啊，是安尼无顾坐大位？恁知影无？这是平埔族的风俗习惯啦，中国人无一套啦。你若有机会去中国，人若结婚，你请客，你看有这无顾坐大位无？无迄个代志啦，无负责任台湾人平埔族的风俗啦。啊，过来，老母过生日要封灯的时阵，迄支灯啊要甲停落。有一个人若无够，袂当封灯，什么人？无顾有啊？有啊？这恁知无？无顾若无够伊吼，无甲伊看吼，目睭无甲看吼，迄个灯你封袂落，我甲你讲。啊，我讲一个较简单的啦。你每年过年的时阵有拜地基主有无？有无？什么叫地基主？哎、欸，啊，恁拢拜假的吼？啊都，阮老母都甲老下讲，叫我拜地基主，迄是土地公啦。中国无这套啦，干那咱台湾人才有拜地基主啦。啊，地基主呢，拢伫土卡卡矮，你有感觉无？因为台湾人以前都较矮。咱这个，咱即摆是营养较好啊，吼，较大干起来。以前的台湾人吼，敢若亲像迄个叫做东南亚呢，乌个瘦，个细汉。啊，你今日拜拜的时阵，你个烫伤关哦，啊硬揪袂着，摕袂着啦，烫着烫摕袂着，袂甲你保庇啊。你看吼，为遮的风俗习惯，你就知影讲，咱毋是中国人。啊，国讲一个科学的证据。马街病院有一个医生叫林玛丽，伊讲抽血，免钱啊，互你抽血。抽血了，给你检查 DNA。伊讲台湾人啊，90%拢是平埔族的，科学的证据。因为政治上中国人会当用课本给你骗，因为课本一下，你想怎啊？课本伊给你二礼拜给你提掉。但台湾从来没有发生过二二八，
这就是哈、哦、统治者伊的优势，伊听我甲你讲，甲你骗。啊，咱台湾人吼、哦、都爱较巧的，尤其你来上这个法律的时阵吼、哦，不一定讲我讲的你就百分之百相信了，你慢慢记起来，记起来你甲去查证啊。即摆电脑这么方便，去电脑顶外 Google， 你就查出来讲我讲的是对还是不对。所以台湾第一世界电视建书，建书的人。免我讲哦，这就是无讲哦，这。啊好，过来。咱我讲的，这个托你想的，啊日本灵魂啊，啊日本天皇对。日本跟日本天皇无同款的，日本是天皇拥有所有的土地，然后将这土地管辖权来交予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，就是首相来管理。啊，日本天皇有主权，不过坦白讲吼，咱台湾人、中国人、日本人，甚至日本人、东南亚这些人，无啥人知影什么叫做 sovereignty 主权。中国人以前的传统就是啥，有一个管辖权，皇帝，干了管辖权，大家拢讲管辖权，其实皇帝伫这个法律内底是主权。所以马英九，我还记得那当初哦，访问马英九，马英九跟他讲一句话，人大家你干嘛？我马英九出卖台湾人的主权，马英九跟他讲一下，我根本没有主权，我怎么出卖？连这电视跟他出来几百年了。所以可见讲吼，国民党是想尽所有的办法欺骗台湾人，不爱让你知影真相。大学的法律系啊。我的孙子在台大法律系，两个都在台大法律系。我跟他问说，你在台大法律系，你有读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吗？他说没呢。我说你看夭壽啊，台湾的地位决定就是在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，台湾的地位决定就是在《马关条约》。只有条约、treaty 可以决定台湾的地位啦，其他都用感情的，所以不怪中国以前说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但这四年来台湾民众请起来以后，他就没有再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已经把说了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 core interest。 那是胡锦涛跟那个奥巴马会谈以后决定的，因为奥巴马跟胡锦涛说，你如果坚持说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这样我跟你说，中国有一天一定跟全世界战争，那明明就不是你的，你怕他讲好像说水源园这个土地啊，这个这间厝啊不是你的，你怕大概都跟他说那间厝是我的，水源园是你想说说了久就变成你的，你看有可能吗？有可能吗？绝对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啊、所以你看，有一句话啦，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，对不对？对的举手，对的，我说你先听了没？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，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，对的举手，不对的举手。好，我说你再听，再听。国宾饭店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，国宾饭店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，对的举手。你真巧呢，吼！讲饭店你唔知，按讲台湾你袂晓呢。是按讲国宾饭店是你的，叫你摕国宾饭店的所有权证，你摕出来无？摕出来无？摕袂出来嘛？你住底下人有啥物所有权证？啊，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，我问你，台湾的所有权证你摕出来无？摕出来无？来举手。啊，你拢摕袂出来，他都要举啥物手啊？他都要举啥物手？所以我跟你讲哦。政治上有足侪话哈，拢是乌龙蛇刀在甲你骗。啊，啥物要甲你骗？要甲你骗票。啊，讲着票，你每一摆去选举拢会了钱，你敢知道？你知无？你去登一遍票，上少爱了偌济？30块。全世界无这款制度啦，无怪甲民进党讲卖选啦，卖选到美国就入来啦。伊讲哪会卖选？啊，卖选没有中国，没有国民党调呀。就是要回调，美国你要进来啊，
每一摆中华民国总统选举的时候，邓一个票你要了230，你敢知影？总统30块，政党50块，提四年。你看咱了偌济，咱台湾人看偌公道。所以新人家己讲的，请你举手。恁都歪呀，恁都歪呀，恁无讲，恁无讲，你啊含了字都唔敢举手，你好吗？我讲实在啊，对不对？你含安尼，你邓票你了字你都唔知影。讲较歹势，邓票吼上无你蛮有行路工可以，对不对？我讲秘书长，你讲行路工，我都收费啊。坦白讲哦，台湾民众来执政。头前20年绝对袂选举，一定爱教育，甲所有台湾人袂去买票，去当阵才会当来选啊。国民党真厉害，互你台湾人无钱，无钱甲上路尾啊，你都会办哈。什么人做嘛，共款拢爱做啦。什么人做拢无共款，我甲你讲，台湾民众的执政，我有见讲过啊，18岁以上的查甫查某囡仔。政府无听话，配栋一栋厝给伊，一间厝啦，莫一栋厝啦。啊，但是爸母袂当有超过2间的厝哦。啊，先讲个清楚哦。要爸母的2-3间，啊，佮配栋厝给伊，要创啥？囡仔开始生出来迄一天，伫病院，政府就一本寄金簿啊，给伊。内底有50000块，以后每一个月拢给伊50000，但这50000唔是要给你爸母开，唔是讲哦，你生囝，所以给你家己供伊，无你代志。这50000块是啊，买牛奶粉，买这囡仔要用的物件。你若甲摕这个钱摕去跋筊，摕去食当啊，我甲你讲，变形。讲到变形，恁知影什么叫变形无？恁知影？后摆台湾民政府袂甲你掠去关，哦，足好个，要做歹代志真好，唔是安尼啦。谁人不爱跟你离开？咱敢若有鞭刑跟什么死刑？你捌看鞭刑无？捌无？你捌看几多看？电视？哈？网络？哦，恁叫虐待狂嘞吼！爱看鞭刑，我互恁看鞭刑。这喊成别有啊？甲不着看吗？我甲你讲，你免甲关啦。你要将一个人抓去关啊，你都要派人抓，搁起厝予伊住，暗时就搁啊烧水，啊甲煮饭，吼，皇帝嘛差不多安尼尔尔。所以我们不要，绝对不要抓去关，看若判刑2个月，啊2个月等于爱打2遍，啊2遍哦一摆解决，啊若超过5遍的时阵吼。后个月才过来，他给你带一个脚镣，啊，咱就免去监狱，哎呀，监狱拢变成观光饭店，啊，死刑免嘛，足简单，什么人反对死刑？站出来，我这个死刑犯者给你拖回去，你给我起厝给大，那人袂当出来，我相信就无人会反对死刑啦，安尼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的，举手，是您讲的哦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咱后摆敢若死刑甲鞭刑，我唔相信台湾的特殊会歹，即种头一个甲处理的黑道，我先跟你讲。啊，你有赞成无？哇、哦，这有较大声啦吼。坦白讲，迄黑道的哦，实在是啊可怜啦吼，找无头路，啊干脆我做黑的啊，吼、哦，去欺负百姓，袂使安尼啦。台湾人后摆拢总有职业，每一个拢有厝，有钱好赚，会当休困。台湾人民政府即种薪水上无会当加3倍，我甲你保证绝对加3倍。你若讲干有影，佮臭屁还佮分厝，啊，健保嘛免钱，爱钱要倒来。你敢知影中华民国伫咱遮一年甲咱了偌济钱？买武器就好啦。迄了有够歹算的歹算啦！我讲一个阿帕奇，恁较知影。阿帕奇迄查某去甲顶员去甲拍，甲翕一个相，
大家讲哇，这违反国家机密啦、啊，迄、那个军事机密啊，这个安怎？我讲美国人伫笑，美国讲吼，我无遐讲，我老早知影要卖去中华民国的迄、那个啊，做阿帕奇哈、啊，迄、那个仪表板啦、啊，老早就拢甲换过啊啦，当啊一个玩具啦，买三十只开偌济？600亿，一半以上到即马还袂飞到台湾，飞袂到。你看偌含就好啦，一只阿帕奇20亿。敢那哩买玩具诶，迄种安那，迄贪污贪了去。美国人嘛足歹，美国遐参议众议吼，拢一挂后代，拢是哩勾结，军火商勾结。台湾人戆戆，台湾人无法度，嘛甚至含伫立法院要讲都无机会，互你讲，互你讲。所以有当想讲，最台湾人吼，非常非常的无尊严啦。台湾人记者人欺负啦。只会晓拿钱而已，我讲一个台湾人的个性，计程车司机就好了。你不相信，你自己去外面去堵计程车司机，中昼时12点，计程车司机路边摊来，头家来，我叫菜，叫两行菜，啊一碗饭，啊开始要爬落以前，你家讲，问讲，我即马要叫去司机要载去要去对，啊来回差不多120块，你卖无？你个试看卖啊！我甲你保证，迄计程车司绝对达头讲，老板，稍等下，我袂食哈，你莫甲收哈，先甲载去120块，伊要赚。这台湾人的一这个性就是安尼啊！那伫美国无迄套，美国吼12点时间一日到，啊无定佫差5分，美国计程车司不爱插伊，讲你疯了 ？Are you crazy？ Lunch time， 食中昼饭的时间。我不爱载，因为我足金的，我给你两倍钱的菜，三倍伊嘛不爱给你载。伊跟你安那讲，我要吃饭。完全同款的情形，两种无同款的态度。美国人跟咱台湾人完全的不一样。台湾人爱钱，真正死好真正，干那要趁钱尔。所以我讲台湾人啊，肯做、硬做、死做，趁钱去交税金。啊，税金要求重，愈来愈重，你袂感觉吗？啊，你从来唔捌问讲，啊，我税金哪只重？你捌问我？台湾人实际上去用军事政府占领，免交税金。但我袂甲你讲，叫你即马唔通去交税。伊你唔免去，你即马去交税啊？中华民国用的统治权啊，甲你来归。老师听啊清楚咧，我秘书长讲吼，唔免交税，我无安尼讲啊。你伫现主席及台湾关系法内，对台湾 authority 有管辖权，伊都乌白甲你布的地方啦。你讲看做台湾人看有偌可怜？台湾人唔免做兵，台湾人唔免缴税。照道理来讲，台湾人应该有厝好住。你怎啊听现主席专台湾的空厝有几间无？你们又看卖啊无？360万间呢？所以有人讲，秘书长，你讲18岁以上拢要搬厝，我甲你保证，我绝对实施得到。遐、那个空厝，我著甲限你啊！一个月底，只要你租人，啊无你爱家去住。一个人要哪拆做2新、3新，甚至拆10新，有可能无？无可能啦！所以开始，所以有足侪人知影台湾民众要执政。即马落迄个市面上啊，厝一直咧卖，你袂感觉吗？现在到处都在卖厝，你知不知道？是怎样？有的人算算来说，我们到新民说台湾民政府这种厝会落，我给你保证绝对落。我上次找吼用房地产在赚钱那些人啊，对不对？你有赞成吗？有啊，大家都有厝好住，所有的土地都收归国有。啊！你小蛋小蛋，说起国营，你咪比共产党更加共产党。我唔是安尼啦，我是将国营的企业印做股票，甲你换厝。但是绝对唔是国民党迄套，用台糖啦、台泥啦的股票去甲你用3000块去甲你换，我唔是要安尼。但是我甲你换厝，甚物人去经营迄间公司啦？甲经营了是迄个变形。这样你听有意思吗？不是要让你贪污的啦，
你有把握，你才来经营迄个公司；你无把握，你卖甲经营公司。你想这个办法好唔好？那安尼的时阵哦，我甲你讲啦，台湾人的生活真好啦。台湾人哦，未交税金，你都免交税，要交什么税金？啊，你每一个人生活拢会过真好，会赚真侪钱。一礼拜七天一定给你休两天。咱台湾民众自四五年前都一直强，在这个所在一直宣传，七天内底一定爱给你休两天啦，不管什么理由爱给你休两天啦。啊，即卖吼，中华民国来一套讲吼，给你钱啦。啊，台湾人真正爱惜死好，你知不知？叫你卖休，啊，两天加班费给你，加班费给你较好，还是身体哦较好，对一种较好啊？身体较好嘛，敢毋是？这台湾人未晓想呢，真正有哪想想啊？想到这点嘛，我哪想讲台湾人那才可怜。所以人讲台湾人啊，好假哎，歹假啊，好骗，对不对？跟你讲哦，加班啦、啊，加班有加班费啦。但想想哎，我来加班好咧。我台湾民政府执政，对不准你加班，爱休困你就爱休困。带厝的某囝去佚佗，过较幸福的日子啦。社会已经吼败坏个一塌糊涂啊啦！什么是小三？你敢去看卖？台湾民政府执政，你敢小三去看卖啊？绝对给你变形，给你拍个你唔知人。我跟你讲，你别你卖结婚嘛，啊无你就正正实实离婚嘛，敢唔是？小三破坏这个社会的风气，不可以啦！你讲对不对？对你拢点点是安尼啊？哈，可能这查甫拢在想笑死我。台湾民政府执政哦，我阁一个无啥赶快来见去。你若赞成，你甲我拍波啊！未讲，你咧拍波。你莫华讲哦，是吧？我们执政以后。马上我会派特别代表去那个亚洲，那个西欧啊，去乌克兰遐个省，金塔妹，查某囡仔嘛真水嘛真乖，乌克兰啊瑞典遐，去遐甲因讲哦，你若有满十六岁以上的查甫查某，会当来台湾读书，啊，台湾民政府一个月给你30,000块生活，后摆你若嫁予台湾人，还是娶台湾人？政府再送你一栋厝，再给你置业，安尼看好唔？好。后壁的拍炮比恁较紧，恁免拍啦。我讲啦，恁拢已经娶我，你卖乱来啦。我是安那边来做，我甲你讲哦。台湾即马做点头头兵，去东南亚叫来外劳，足多人去娶遐外劳，我看了是足可怜的。因为台湾的男女的人数啊，无啥平衡。你若甲遐金塔猫的结婚，后摆台湾人吼，满世界拢是金塔猫的囡仔，拢讲英语。安尼中国人来，伊讲哎啊，这是什么所在？咱拢讲英语，唔是讲中国话。迄个时阵，伊就唔敢阁甲你笑，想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台湾人后摆执政以后，北京语甲取消掉。你若要读北京语，读到大学，可以读研究所，拢讲英语甲日语，安尼就好啊，安尼好唔好？你那真正靠我眼光的，你就会赞成我讲的啦。要世界化，要国际化。即摆台湾人是去国民党吼骗甲戆戆戆，民政府就好啦。民政府在美国吼要派代表去吼，我找无代表呢，你要相信吗？找不到任何一个能够代表台湾民政府的外交官呢。有位我甲编辑咯，哎呀，是哇！中华民国的外交拢是中国人，你甲认真甲看，什么金辅通啦、胡志强啦，哈，即嘛很主席的这所有的啦，所有的啦。除了阿扁啊，之前以外，迄卖讲啦，拢总是中国人做外交官啦。台湾人无外交官，现在台湾人饭烫了。
台湾人无较白汤，较饭汤呢。台湾人头脑足好个呢，马英九头脑有好无？啊？好个野手，马英九头脑好个野手，无好个野手，恁乌白讲，人伊建中个呢，人伊台大法律系个呢，人伊哈佛个呢，安尼头脑有好无？好啊，头脑有好无？特权呢？您无见机，我别讲。嗨，小戴，我甲你讲见机，予你听，你要听无？马英九甲我同学啦，建中的啦。迄当年考条建中名单啊，900几个，入去校讲分做24班，建中一年的时阵，一班50个，乘以24，安尼几个？安尼几个？1200个，对不对？啊，奇怪，名单才900几个，那也变成1200，200几个拢是啥？补上诶！你万一的时候，那有啥补上？没有这个东西呀、啊！我哪会知？我才讲建中拄啊入面时，大家同学拢嘛好奇啊，互相问我：诶，啊你考几分？啊你考几分？有诶不爱敢讲，诶奇怪呢？像我拢嘛讲我考几分啊，因为我成绩都未歹呢。啊，为了不死都不爱讲，但是我开始过两个月，大家同学较有感情啊。我甲问一摆，伊就甲你讲啊，伊讲我甲你讲，我没有考了啊哈！你无考，那你当几摆建中？我保送哈，保送！我那成绩这么好都袂当保送，你啷保送？原来啊，马英九迄个遐人啊，就是以乔生的名义保送建中啊。啊，闹搞！一高一哦，3科无及格，我讲的负正啊，数学48分，含补考的机会都无。因老爸是台北市中央中国国民党的党部的主委，利用这个关系，学校唔敢加落地，所以伊伫升二年的时阵啊，去读社会组啦，啊，就靠迄个红阿头。选掉总统，你要选？您坦白讲哦，大家目睭起，卖看别人。迄马英九选举有到马英九的牙齿，你若无影会办到成，我先都甲你讲哦。安尼尔呢，我歹选，目睭睁起來。啊，若无伊的票是为对来的啦，伊的票为对来啦。台湾人哦，做代志较甘愿的啦，敢做敢当啦。因为我迄当伫选的时阵，我记我伫台北车上拄到伊，啊，看到我伊要来哦，我都在身边，但是边啊一挂查某囡仔叽叽叫，我都讲嗨啊，伊稳掉的，福利票拢中伊的，即可是足笨蛋的，我无甲你骗。高中毕业考大学对不对？伊文组的嘛，伊调队淡江，补上佮加分入去台大法律系。所以那年台大法律系法律系毕业以后，考无掉律师，只有一个人，名叫做马英九啦。你阿笨蛋啊！啊，讲安尼，你我又无呢吼？嚯，你是夭寿掉的。用中山奖学金入去哈佛去读，读了后，只有一个人考无掉美国的律师，名叫做哎，这个就知影。啊！你看伊有饭桶无？数学48分，无怪伊经济袂晓看，对不对？所以跟你讲啊，马英九是来讲哦，是完完全全中华民国的媒体所塑造的偶像。所以嘛，安尼今日跟你讲这啊，所有报纸你拢唔通看啦。我昨日跟你讲《苹果日报》同款啦。我今日先上到这，明仔再继续。